Hello， 各位大家是白同学。白同学今天来拍摄一个很多同学在问的，就是说，白同学，我那个冷气突然间觉得，不是说很冷，或者是出现那个金属摩擦声的，其中出风口出来群冷气出风口吹出来就是那种声音，有这样的说有哦。然后我们大概今天的话，动态 Q&A 就是大概拍摄一个短视频分享给同学，因为刚好有同学有遇到，来，什么叫做正常冷气？先讲一下。哦，正常冷气状态，我们这样发动。哦，你听哦，安排光在这边。哦，正常它是这样子。哦，因为我这车哦隔音较歹。哦，有用声哦，正常是安尼，风的声尔有无？对不对？好，然后你把它那个车子关掉，啊，再开红火。正常就有鼓风机的声音。哦，就这样子。哦，好哦。我们来看一下什么叫做金属摩擦声。哦，这位同学哦，他跟我发问的就是这样子。哦，一共哦，白同学，那个可以请问一下吗？昨天车子冷气突然间不冷，还有一个很大的异音哦，到底是什么状况？来，咱来听异音。来，仔细听哦，那同学传了过来。Again， 再听一次，什么叫做金属摩擦声？对叫出来。同学，相信大家都听得很清楚，为什么出现那个？简单讲，那就是冷媒不足啦。哦，冷媒不足的啥？你若讲压缩机在造时，因冷媒在造，有一个气体变液体哦，液体变气体转换的动作，伊即马在造时无够时，咱迄个啥高低啊悬有无？伊迄个风箱内底有无？伊迄个薄有无？它就会出现共鸣声啦。迄是我较早听较早的师傅甲我讲啊，我后来持续下去测试，尤其是那个新车可变式系统。我的139可变式系统就是那个冷气压缩机全时离合，一开灯，压缩机开就啪就嘎掉了啊！它里面就是可变，就是像那个分离式可变式那个冷气一样啦，变频式的啦，伊就永远拢离合器嘎掉啊，然后你会听到一阵一阵哦，在这个地方哦，冷气稍微不会冷了，你听到这个部分会免怀疑，你先去补一下冷媒哦啊，叫迄个啥冷气店要给它顺者啊，你先，因为维修冷气很深啊，你突然间会变成这样子，你也突然间完全没冷，一下都没冷啊，有可能你有管路有破掉啊。如果说是慢慢不会冷，慢慢而且那个的声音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比如说你上个月慢慢有的声音，但是后来越来越大，那个可能就漏比较小。你可以先叫店家，你花个小钱让他补一下看看，看会当动多久哦啊？补下去你也讲动一下半当啦，一当你也讲觉得容忍范围之内，你也先安尼先大概先裹活一下就好，因为你若咧老冷媒哦，你的里面的冷冻油也是会慢慢的少，你嘛是爱迄个啥定期给它补者，因为你如果小漏在修的时候钱再花会很难抓，而且维修冷气花起来嘎动都好几万比较多哦。大概简易的 Q&A 分享给同学，希望同学能希望这个介这个题材，你也介这个题材动态 Q&A 白同学以后再慢慢的拍摄分享给同学啊。如果说像我这种136的老车哦，这种老车跟这种老车像March这一种哦，它是冷气咔哦伊会停的冷气点放那一种。伊若无冷气的时候，伊就敢瞬间咔，迄个开始伊就属于无呀。啊，如果可变系统，它会比较久哦。这个是大概一个经验判断。好，谢谢分享那个同学分享那个影片给我啊，大致上就是这样，希望对同学有帮助。节目之后记得订阅白龙学第二教室动态 Q&A， 不要学，知道？拜拜。